嗨，大家好，我是黑暗马。今天我们要教大家怎么用特殊音效，就像有些恐怖游戏和一些有特殊音效的游戏。那我们就 Let's go 吧。首先，我们要按触发器，金键触发器，按4键。然后按方块，方块能冲状态，应该冲的状态。然后方块是判断，然后音效，然后按在位置上播放音效。然后我们先方块类4键中的，然后是它有很多花，或什么音效按模板库音乐。那我随便一个声音，这个是调音量。它放屁。这调音量，那是调的声音，然后1表示它音调是1、2、1。如果我们把它调10怎么办？这样，如果把它调成100，觉得都没有变啊。然后选项，如果是真，那就是一直有这个声音。那我先把调成有循环的音乐。这个声音，再用一个，先让再出声点，在位置还用错了，不是特效啊，是音效。音效对玩家左右，所有玩家好了。音效模板随便选一个。我把这个音量调大一点的话，音乐好像相反，真那个应该是。我们先放一个可以开的东西，可以开的东西就会有这种声音，刚才的声音。